主最难，主最强，怎地为痴感改挂感情，不怕错，不怕错，咱来合唱生命的歌，咱来合唱生命的歌。大家聚在一块，研习精进。很开心，第一次当学员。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更近台湾新闻》的，我是美兰。台湾人所看的这个片段呢，就是我们在7月26号到28号呢，有3天2夜这研习哦，是我们全球的人文真善美的这一群志工们哦，自己首次当学员哦，那回到了我们花莲来精进学习。那在今年呢，总共有11个国家，有600多位这人文真善美齐聚一堂，不只是传承经验分享之外，更重要是要去展望未来哦，在这次营队还没开始之前呢，我们的人文真善美他们就在家里面哈制作剪辑的有一支影片呢，就是来看看他们是如何做人文真善美的这个过程。我们先来看看。我们要感恩我们的特种部队。全世界我们有3000多个真善美的职工。在很多地方我们去不了的，在很多地方我们看不到的，他帮我们写下了历史。人文真善美团队从100多人到现在将近5000人，平时深耕社区做记录，做大爱台最坚强稳固的后盾。当灾难发生时，立即进入现场，提供第一手资料，让大爱台将讯息快速传播到全世界。目前大爱台每个月播出的新闻当中，就有高达500则是由志工所提供的。早期为了记录慈济历史，资深慈济志工黄景义、陈慈阳两夫妻自掏腰包购买器材。一个人吃不了天下米，做不了天下事，那就是就让更多的人一起来参与这个工作。因为大爱台的能力有限，透过我们印象志工，就是能把这个历史的资料很完整的把它记录下来。所以说，我们志工来讲，这个是最好的后盾。这群最好的后盾都不是专业的，有人看不懂英文，却要摸熟摄影机。我65岁哦，才开始咧学这个录影，这个英文的部分哦，拢看拢无，实在是学了拢真艰苦，所以拢安尼出材料再出三案就对了。也有人从来没有用过电脑，要学会剪辑。师姐过来了，把特写接过来。师姐过来了，直接坐飞的，飞虾米啊？会对着电脑啊，然后就是说该怎么剪呢？哎呦，就是不知道该怎么剪啊，所以剪到哭。因为有那个自掏腰包买器材的珍贵起始点，也因为有灾难发生时不顾一切提起摄影机去拍回一个画面都不能用的痛苦过程和勇气。乔伊的时候是因为我负责拍照记录竹山国小跟延平国小，他们拿那个底片一 拉出来，就是说，下上去呗，这群冲鱼上去呗，整卷都不能用。我迄当阵就无用去，我就搁拿去，哦，啊器材无够，我就搁甲补，我
我就拿杯买一堆的东西出来。拍十几年了，从没有老花拍到现在有老花，不戴眼镜的话拍了就一定会失焦。回首一望，人文真善美队伍浩荡长了，如今志工们成为灾难现场不可或缺的记录者、补位者。来，袋子哦，赶快要小心哦，因为要送大爱台，我们人文真善美能够做这个补位的工作，这就是志工的价值，所以志工是使命必达。用心就是专业，有心就不难，然后从非专业走入专业，那当然一路走来其实在这个背后很辛苦，但是呢上人又讲了，时间可以成就一切。看似平凡的这些人文真善美，他们却见证了一段不平凡的历史，走过了十年，我们现在呢这个真的是看到好像一生无量哦。那当然这个无量的菩萨要在哪里呢？当然在社区里面，也邀约大家一起来参与这人文真善美。那当然啦，我们这群人文真善美他们除了来做记录之外呢，这一次他们自己也深入经藏哦。北区的人文真善美的南众的师兄们就花了3个月的时间哦，透过了行愿要来效法这个鉴真和尚的这样的一份精神，来看看他们在社区里面做记录、做见证这样的一份坚持跟毅力。坚持发福的坚持，舍得
手之不动，一百千劫。刚刚我们看到北区人文真善美志工，他们透过行愿这样的一首歌曲呢，其实就是要传达他们在做记录的这样的一份信愿行，坚定的信念就是要把这一段历史，不管是任何的灾难现场或者是活动的当下，他们就是专心一意要为这个时代做见证。但事实上呢，其实我们也看到有很多的慈济志工，从刚开始先不能微笑，但是呢，他们愿意去投入，愿意去付出跟学习，回头再去看看当年一直到现在，其实已经有所精进了，但是他们更觉得自己还要继续加油再精进，行愿愿力不断。我们来看看这段的回首来时路。历史如果没有记录下来，画面就没有了。在还没有人文真善美志工以前，慈济的历史是由正言上人的第一位弟子德慈师父开始做记录。1976年7月20日，慈济月刊诞生，主要在报道好人好事，传扬美善。为了培育更多的写作人才，在1989年慈训笔耕队在精舍正式成立，而高雄笔耕队也在1992年3月成立，依任务性质分成摄影组、新闻组、报道组、文教组及资讯组。摄影组除了照相还有录影，当社区举办活动时，摄影组立即会出班担任拍照及录影的工作。1995年力霸有联 YouTube 每天一小时的慈济世界节目开播，全台各地的影视志工应运而生。高雄将摄影组独立出来成立影视组，志工们为了争取新闻时效，拍摄后的影带立即送机场寄到台北。慈济世界开播后，上人感到媒体具有净化社会的力量，因此排除万难，积极推动成立电视台。那你住在世界电视节目太多了，这是我多年的心愿。我期待净化人心，一旦一个月清流啊，助力社会。为了协助大爱电视台节目的制作，在1996年成立印象志工联谊会，各地的志工自掏腰包购买器材，并开始学习新闻制作。1998年1月1日，慈济大爱电视台正式开播。为了加强全省志工与大爱台彼此之间的互动，同年12月12日举办了大爱电视台影视志工研习。课程中安排了专业讲师授课，指导影视志工专业的知识及器材维护的基本能力。此时志工已可以自己派班拍摄新闻及撰写新闻稿。同时为了鼓励影视志工所拍摄出来的优秀作品，特别举办了第一届大爱电视台影视志工金像奖颁奖典礼。是非常感恩有这个机会在这个地方。那么个人所做的事情有限，那我想在此呼吁，就是大家能一起来共同参与这个工作。谢谢，感恩大家，谢谢。2001年，大爱台成立了志工服务中心，
由陶凯伦师兄到各地指导志工拍摄广告，有蔬果真善美。我的母亲，我家里很穷，每次看到别人到餐厅去吃饭，心里总是好羡慕。我是安尼做主仔，是，阮桌上就送我一台明星车，打开始是拢车衫红衣那穿尔。后来又增加了印象志工社区报道，给志工更多的学习平台。大爱台创台后，正言上人发现大家记录的故事很感动，但却没有完整的图文影的结合，所以在2003年成立了文化三合一，把原本独立作业的笔耕队、忆年会、文宣组正式的结合在一起。真善美三合一，啊，你一旦都合起来。不管是录音，或者是拍照，或者是记录，对啊，无时无日，在什么款的地点，什么款的人，什么款的代志，咱呢会当从及时把握当下记录下来。虽然是刹那之间，安尼呢，录落来呢，一秒钟，都永远呢，咱呢，这个时呀，都会当好停留，历史呢，都留落来了。不只是图文影三合一，更应该人事理三合一，求真、求善、求美。达到真善美三合一，因此把文化三合一正式更名为人文真善美。新闻哦，当时何日升师兄则负责文发处置业发展的推动，为了让全球人文真善美志工能将慈济的历史做最完整的记录，因此在各地同步举办三合一通识课程，并规划一系列专业的新闻采访、平面写作等教育课程，志工也开始学习写慈济大藏经及列传，为时代做见证，为慈济写历史，是人文真善美志工的使命，借由文字、图像、影音的传播，来发挥报真导正的精神，更为时代树立人品的典范，让慈济的文史流传万世。我觉得最感动的就是在制作那一只回首来时路，回首来时路那一只，有看到一些以前制作的影片啊，以前拍蔬果真善美啊，我的母亲啊，还有我那做主者啊，回想起来以前，有做这一些，哦，那这个整个路程这样下来，也觉得。自己的历练还不少，就这样一直学习过来。凡走过必留下足迹，那凡错过必留下感动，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回首来时路，的确回首当年这点点滴滴的一个累积，真的是用心就是专业，那么时间也可以累积一切的。接下来我们就要透过中区的人文真善美，他们来呈现在社区他们如何培训陪伴，那么让人文真善美可以深入到各个社区，甚至呢如何让自己的专业提升，那以及人文精神更加落实。对某些人而言，电影是梦、理想与人生的实践，而影展的目的则是借由优秀的电影竞赛与观摩，
提高影片的艺术水准。而中区真善美志工是如何制作影片，开启有别于一般商业性的影展呢？其实中区的影视制作哈，是万岛来启蒙。我们怎么会办影展呢？是2005年，就是2004年，不是开始万岛上晴空浮点，2005年就作品发表年终，我记得是5月21号，在603讲堂。那时候那一天下午发表了7部影片。11月13号我们办了复展，这就我们第一次的岁末祝福影，那个时候叫做岁末祝福影展。今天的基本的一个成果出现，只是大家的第一步阶梯。好，这第一步阶梯慢慢的还要往上去走，第二步阶梯或第三步阶梯，慢慢往自己认为自己哈掌控到这个工具，表达到所谓的能够所谓的完善的那个地步。我们讲真善美嘛哈，希望大家一起去迈入的一个共同的目标了哈。洒遍菩萨，菩萨洒遍大爱。透过影展，真善美志工齐聚一堂，彼此交流，互相学习。台中市中西二区团队在2013年第一次参加影展，这次参展对他们来说有什么帮助呢？就刚刚像邱老师姐讲的啊，你一些节奏力啊、美学力啊，你通通都会用得上啊，还有一些你会去想说。如果去编排画面这样子啊，以前一出来是没有三合一型的，各自都各自走各自的路啊。啊，现在参加这 MV 的时候，影展的时候，增加我们的三合一的团结，啊，凝聚大家的共识。走过影展的里程碑，随着志工人数的增长，中区由原本20个和气区扩编成38个和气区。组织虽然扩编，但具有高度专业需求的真善美志工人数并没有随着成长，于是有些区域就面临了人才缺乏的窘境。他们又是如何发掘人才、克服困难、完成任务？扩编之后，其实我一直蛮担心说，其实我只知道我自己工作，所以其他的其实我真的不熟，真的是不熟。那就是这样子，一个一个去认识啊。希望大家就是可以一起去上课，因为有些我是没办法教大家，只能靠说有课大家去上，所以希望大家都去上课，把自己的能力提升。你自己能力提升之后，其实我们后面的工作我们才可以一起来共同来完成啊。这次的影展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就是既有这样一个主题，然后我才能把大家都邀集过来，有点补我的不足之处了。大家是为了共同一个影展，共同去承担，共同去完成。我们不管怎么在运作，我们的寿命都是一定的。这个团体是这么的可爱，这么的好，心传火不能熄，传承要先什么？要先培育。每一个人到这里面，不是就是要把你的能量在这里面发挥吗？时代一直在转变，我们配合时代的进步、工具的进步、专业的进步，人文精神不能变。我们的使命就是要把这个实际的足迹化人文精神留存下来。或许真善美志工的使命是一道遥远的地平线，但是那份对真善美的坚持与留住历史的责任感，将会带领志工在跨越地平线之后迎向不同的起点。清晨和落日的瞬间，曾以影像刻画你的身影，在每一个深夜和凌晨的瞬间，因为有你，我内心绽放出朵朵清莲，因为有你，我们和心耕耘协力不畏，因着你让我虔诚，愿见菩萨洒遍大爱。
中区人文真善美，果然牵手牵眼呢，就能够看得更多，走得更多，就像是牵手牵眼一样。那么也期许说，人人都能够成为记录者，用自己的眼睛、自己的耳朵，还有这一双手，把这个时代所有的美善都把它记录呈现出来。那当然啦，也是要邀约更多人共同来投入，不然的话，我们在社区里面做了好多感动的事情，但是没有把它记录下来，光靠口述是不够的哈。那事实上呢，我们常都说，慈济神是哪里有需要，我们就往哪里去。在2003年的时候，人文真善美开始进行大规模的这样的一个培训的同时，当年台湾也发生了 SARS。 那当时我们人文真善美是如何全体动员，将当时的一些记录把它给留下来。那么透过了影片，我们北区的这个明伦师兄，他虽然是后辈，但是看到当年这点点滴滴的感动，还有这一些付出，他其实自己也有蛮深的一些感受。所以讲吼，伊看到咱吼，在现场在活动，所以看到咱的时阵吼，他的整个心吼都整个都安定下来了。我们可以去想象他们的心情，所以我们那时候只有很单纯的一念心，就是说呢，我们与你们同在。所以在那个时候，慈济人是24小时在那边待命。上人叫我们怎么样做，我们就怎么样去做，所以没有那个恐慌的心态。但是周遭的人哦，人大家拢随意的，随对倒位去。那我觉得我在当时可以说哈，其实是很受这些师兄师姐的感动。大家都要往外走，可是慈济人呢，我想是全台湾心最安定的人。Yeah.
只是很用心做，我们要做以前哈，我们有祈祷哦，都给你们祝福，给你们加油哦。做完我们也给你们祈祷。他们都说不出话了，都已经眼睛都快要含眼泪了。我们在做斋戒，在做素食便当，我们送进去给我们的和平医院的这些医务同仁呢，好来使用。我们也在那边祈祷，他们能够起了一份的欢喜心，进而能够发菩提心。更希望我们的师兄师姐，因为这次 SARS 的关系，大家能够清净，真的能够忏悔心，让我们这个 SARS 能够快快消弭。那我们在那边设站呢？我们不只是安定他们的心，其实我们也安定了社会大众的心。所有我们的三合一，大家是呢自动自发在那边的记录。我们看到慈济人的那一份的大悲心，觉得说我不去做，舍我其谁？这个你也是志工啊，是不是？对对对，今天是参加机动组。我觉得慈济家风里面有一点很重要的，就是慈济人有一种使命感。我就好像没有人想到自己了。那时候要叫人哈，非常好叫，要请人来拍照，也都有人自动来拍照，就把很多事情放下，大家一起来做。哎，王天，王长松，那没问题哦，那五月七要拜好您哦。啊。有时候常常都要做到天亮。我们现在只能说，我们做到了。我觉得有时候，我觉得人文真善美感动了我们的人的事，让他就留下来了。我觉得这对我们来讲是一个何其有幸，我们怎么能够这么幸运在这个团体里面呢？呈现出来的一种记录，就是让大家安心。不管是受害的人，或者是关心的人，全部都是一个让他们心连心的那种连接。所以，我们应该是在传递那种爱的连线的那种接驳站。终于要回家了啦！要回家。嗯，真的啊，里面也反应很好。你看，素的越吃越多，越吃越多，那最后几乎都吃素的。那个是我啦。好贴心啊，辛苦你了，委屈你了。制作这支影片的过程里面呢、啊，其实也还是会体会到了这个灾难哦，这个无常啊。还有一个部分就是说，看到真善美这样子的去付出啊，你会看到以前应联会的典范，真的是典范。那我们看了他们拍摄的哦，那十年前的影片，他们拍摄的其实都是
很令人感动的画面，他们的记录过程，他们是很踏实的。他几乎都是一和三呐、啊，他会自己拿录影机一边拍一边问呐、啊，哎，你这个东西送去哪边的啊？然后怎么样怎么样的，会互动，然后是很真实的记录出来，这个是会让我感动的。那时候感觉他们是，但是单打独斗了，好，然后很辛苦。那我们现在比较幸福是都是团队，都是分工了。那分工了之后，是其实更应该把它结合起来，那种人与人之间的和。那这个怎么让它运作得更顺畅？透过了这样的一个 SARS， 在十年前发生，十年后人文真善美好多的志工，他们依然是坚守在这样的一个记录工作上。所以历史是因为人而产生，那么人能红到非到红人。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看呢、哦，在海外的人文真善美，他们是如何将这样的一幕一幕感动人的点点滴滴记录下来呢？从镜头里面见苦难，虽然我们那边人不多啊，但我尽量的记录下来。在那边是一大片的福田，那我不做是谁要做？初步的简介如果学不会啊，就不回去。方法是这样子。当年我家己先学起来时吼，嘛是爱传承和本土技工，啊，不然我嘛干那两只手尔。我要学习，然后要传承，这样才能让这个菩萨道呢走得更长远、更宽。你找这个 NVI， 这十年来哈，我们人文真善美都没有人才，都还没有带到，所以呢，要自己亲自了解、学会以后才能去传承。那有声音呢？我挺困难的，因为下大雨的关系，整个都马路都吹掉。叙利亚的难民的呈现让我看到众生苦，然后另外一点，我坚信任这个慈济佛教是一个救世的佛教团体。Back on our feet, this bottle will go back. You guys are more than a foundation looking to help you. You guys are guardian angels, I swear. Thank you so much.那个时候我就想说，海外的话我要捡什么，然后我就想说比较具有代表性的，在我所知道的情况之下，就是像越旦的陈秋华师兄，还有那个新巴威的朱金才师兄，这两位我觉得是非常感人的一个部分。在海外真的是没钱没师傅，没有人力的情况之下，他们都要做慈善，还要做人文真善美。可是我们只是做一件事情，只是做人文真善美，就这样而已。所以我觉得说，我们还有什么借口可以说很难的？我的主题就是学习、传承跟见证。那这个里面除了包含前面的，我们刚刚讲，就是在人力很少的情况之下，有人要做慈善，还要兼人文真善美。那可是有其他是新发意的菩萨，像德本智公，他们什么东西都没有，他们唯一的只有照片，到目前只有照片回来。那我就用了他们的照片来做一个配乐，配上 MV。但是最后我最终的还是要见证，就是要见证人间悲苦。学习、传承跟见证，的确这个也就是人文真善美志工他们所抱持的这样一份坚定的信念，不会苦不会难，就是要为这个人间留下更多美善的点点滴滴。当然这些点滴呢，也希望能够引渡更多的人间菩萨，我们一起来投入啊。所以我们看到这个人文真善美志工，从当初只有第一位的这个专业的黄景义师兄来投入，到现在呢真的是医生无量，已经有超过五
5000位了哈。那我们的人文真善美每年提供给我们大爱台的这样的一个影带呢，一个月就有超过500支的新闻带，可见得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全球的菩萨他们是如何落地生根在自己所居住的地方。那么看看有更多感动的故事是在我们的身边了，所以他们都说我们是补大爱台的需要，所以在这边我们真的是非常感恩这一群的人文真善美志工。那当然这个还要持续第二个十年第三个十年继续来为这个时代做见证。今天节目最后呢，我们就来透过在这一次他们圆圆的这一支影带来看看他们有什么样的收获跟学习与成长。上人曾经讲，历代就是弟子，就是要彻底的牺牲。慈师傅也是跟我们这样子讲，早期的慈济史，点点滴滴筚路蓝缕，大家都很熟。我们后来的晚辈，我们自己都很感恩前人种树，让我们后人乘凉。因为你们看到最美善的，都是透过你们的眼睛、你们的耳朵，然后第一眼看到，对不对？好，你们感受到是最实际、最实际的。我就讲说，早期其实我们大陆赈灾后，我们自己都要当人文善而已啊，背了一个照相机，然后就去。十年前，人文真善美开始了为慈济写历史的工程。十年来，他们经历了不同时期的转型，从早期的比耕队、应联会，直到十年前人文真善美成立，从单打独斗到团队运作模式的建立，十年来人文真善美的成长。有目共睹。应联会那时候都是单打独斗，那现在你一定要透过企划，透过文字啊。对我来讲很不习惯，当我看到别人的片子的时候，人家为什么做得那么好呢？我觉得他们都有团队。我听到，我看到，我记录下来，人文真善美为慈济写历史，他们仿佛是现代阿南，将一部部人生大藏经如实记载。1995年八月的第二卷，到那个另外一本目录里面去一找，就知道这是什么活动了。早期在做的时候，是因为资料他们写都不完整，在做因为真的很累，然后一卷一卷的在打，可是你不想理他，你就觉得说他是变成说他是一个干净的垃圾。它并用不到，因为你搜寻不到它这个东西是什么，所以我会把它去尽量key一些相关字，然后让能够去搜寻得到，然后让这一块的影片以后可能10年20年以后，它都还有它的用处。你需要的画面可以，就是大爱新闻也可以。2003年，正言上人为三合一志工正式命名为人文真善美之后。慈济基金会文发处定期为人文真善美举办教育训练课程，让许多家庭主妇逐渐地拥有采访写稿的专业。有些人从完全不会拍照、不会录影，变成激进专业的拍照高手、摄影师。如今更有许多学员已从台下走到台前，担任起种子讲师，培育更多的人文真善美志工。那这个是越过较大，社区的人。那我们是需要用长时间来做陪伴跟关怀。我们除了在专业在课程上应该给予的之外，我们也都会定期的邀请资深的志工来做这样的一个发心的分享，经历非常的丰富。资深的师兄师姐会传承经验给我们以外，让我们能够安住。那现在就是换我们扮成这个样的一个角色，赶快去安住心发于菩萨的心。包括我们也看到海外有这么多菩萨家人，他们也需要大量的人文真善美志工，也希望把自身的经验呢能够用最短的时间能够传授给他们。凡留下痕迹必守护，你要把它记录下来，你守护沙滩你要赶快拍下来，
而这里的痕迹啊，那证人都走过。所以我们的真善人就是要留下痕迹，如果不记录下来，它随风飘散了，没有了。美善的东西你不记录，就是等于随风飘逝的，或就是穿过水无痕。听了王端讲这些，我自己也深刻的感受，上来说要净化人心，那我们这么多美善的故事，真的我们就是要把它留下来，要把它记录下来，才能够让很多人看到。从专书的出版，大爱台播出志工制作的新闻带、人间菩萨影片每日的播出，都是近几年来人文真善美成果的展现。如今十年有成，真善美要如何再进步？我们每个月会收到全台湾的志工袋480则，全球的志工袋340则。诚挚的想表达只有两个字：感恩。因为大爱新闻的每一则的报道，都跟各位真善美菩萨息息相关。透过大家，我们这些记录才能够得以保存。我们现在还要再进一步的提升，我们希望能够让它朝着更精致的路去走。我们要让我们的呈现是朝着精实美来迈进。每个真善美菩萨都是个修行者，用修行的心，用慈悲爱的心来记录人间的美善。所以常说我们其实是这种人间菩萨的记录者、见证者，也是实践者，就是一个传递慈济法脉的一群菩萨。净极清澈是当我们的心哦很宁静、很清净的时候，就好像这一潭水里面是很清净，所以你才能够看到你的点，你要想要发的志愿，你才能够到达那个到位。所做的是你一直想要做的，然后我去承担了，你能安心放心。我想这就是身为净师弟子的使命。